有网友与汪峰、章子怡带女儿游玩迪士尼，晒出的照片中，汪峰头戴鸭舌帽，一身低调休闲装，女儿醒醒坐在汪峰怀中，好奇的四处张望，身边是戴着墨镜的章子怡。章子怡身穿蓝色 T 恤扎马尾辫，打扮休闲，一家三口在迪士尼轻松游玩。上月章子怡就晒出一组父女俩逛动物园的照片，当时汪峰陪女儿一会喂小猪，一会儿和小兔子玩耍，画面十分温馨有爱。